金桔是大家比较喜爱的一种水果，它本身营养丰富，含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秋冬季节感冒咳嗽的人非常的多，尤其是小孩子。我家小孩最近也是一样的，咳嗽比较多。今天就买了1斤金桔，给大家分享一个止咳偏方。首先往准备好的金桔中加入1勺盐，加入清水，水的量没过金桔就可以了。浸泡10分钟，盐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将金桔的表面清洗得非常干净。准备60克的冰糖，冰糖也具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去火的作用。如果家里有黄冰糖的，可以用黄冰糖，黄冰糖的效果会更好一点。准备一个柠檬备用。10分钟后，将金桔的表面搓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浮尘和脏东西，之后把金桔的蒂去掉，控水捞出。找一个小一点的刀子，在金桔的顶部和尾部都划上十字花刀。锅中倒入130毫升的水，将准备好的60克冰糖倒进去，开火先将冰糖煮至融化，煮到冰糖融化，锅中冒大泡，倒入处理好的金桔，转小火煮30分钟，期间多翻面，因为冰糖比较黏，容易粘锅。30分钟后，金桔已经变成了这种透明状，而且有一股浓浓的金桔味儿，就可以关火啦。将柠檬对半切开，挤入4到5滴柠檬汁，再煮2分钟。看一下，这时候的金桔有的已经煮破了。2分钟后关火，将煮好的金桔连同汤汁倒入一个碗中，放凉备用。在给孩子喝水的时候，放上一个煮好的金桔，再带一点汤汁进去，倒入水，搅拌均匀后就可以喝了。家里有小孩的一定要试一试哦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喜欢这种方法的赶紧在家里试试吧。